完美，现在清晰度都变高了。真的，你没开玩笑的，你自己看吧，你前面那起雾的，一定要插上电源才能开的。啊。然后刚打电话说是去的时候，他说有可能是电池的问题，所以咱看看是不是电池弄节奏可以好。可以，你这个电脑，老爷机，电脑。老不老没关系，最主要你这个灰都往这灰啊，主要是我也不会听，这个大概是啥问题？大概是电池问题，电池处理一下就可以好了，是吗？应该换个电池有可能就好了。就 OK。你再看这电池偏鼓的，电池鼓的很厉害，所以说电池应该坏透了。坏透了。对。全部都胀起来了。没事，只要电池换了能解决就肯定可以。然后对，然后里面也很多灰尘，我给你打扫一下。行。电池里面，好像。你再补上一直从这那风扇里面给它吹出来的。我好久没这么全敞开过，所以我今天一开，我看那喷成那样子，我也感觉有点想笑。喷的满屏都是灰。电池坏了，那就是电池的问题啊。就能换一个，看一下，看着好长。OK 的，那就换一个电池就好了。这是第二次整，第一次官方说换一下，然后已经免费换过一次了。我就感觉他们这个它批次有电池鼓包的缺陷的。那就这一批已经不是电池的问题了，就是电池，就只坏电池。哎呀，对，电池喇叭嘛，电池喇叭胶圈三件套，经验丰富。其他它也不坏的，你看你那个灰尘都被风扇给吹出来了，都堵住了，它也照常用，反正非常耐用，除了电池。现在新的卖的哪有这种耐造啊？你这种你看用了快10年了，你看你坏啥？就坏个电池。现在的坏的多，现在坏肯定坏的多。哎呦，你这现在新的为啥还没以前耐用呢？以前的，因为它以前里面发现电脑质量做的太好，那大家不换，用10年，甚至不是10年，甚至是10大几年，随便缝缝补补又能用。你这炸药包，炸药包。完美。就是只修卖的。对。OK。这个是我。看这么干净，我还得准备给你补脚垫，反正那个也是，你这个底部真的脏，真的脏，全是灰。我也不知道啥意思。这个自己老化了掉了。
然后你这个灰尘的屏幕，完美。完美，又是一台新电脑。你自己看吧 ，no， 这还不行。你拿来的时候，这整个屏幕都是灰，我还以为电脑起雾了。那现在，不管是外面里面都干干净净，完美。现在清晰度都变高了。真的，你没开玩笑的，你自己看吧。你前面那起雾的，这是什么？OK， 韭菜，好嘞，搞定了。